我以为你抓到了。这里，大家好，我是大表哥。今天听一个叔叔说他养了好多兔子，想要卖。走，妹妹，我带你去看一下。走。哎，师傅你好。你好。我不是听说你这里养了好多兔子啊？之前是养了很多兔子，最近没时间去打理，兔子可能跑了一点。怪不得我一个兔子都没看到，是不是没有了？怎么会没有呢？这个兔子躲在那个桃里面或者板子下面去了，都躲起来了。那你这个是打算要怎么卖呢？大概要800块钱左右。800块钱很贵哦，因为一个兔子都没看到，要不算个300块钱咯。300块钱，那300块钱行也可以卖给你。要不你自己去抓。我自己去抓。反正能抓多少算多少。那行，师傅，那我去抓了哈。今天包下一个废弃的兔子养殖场，听叔叔说他自己都不知道这个里面还剩下多少兔子了。走，妹妹，我们去看一下今天300块钱到底能找到多少兔子。其实这个雪地里面我们可以看到那个兔子的脚印，但是好像今天的这个雪都已经融化了哈。哎，妹妹，我看到那里一个，在那里。这里，看到了没有？围住他，围着。哇！他抓到我的手了！好，慢点，别惊吓到他，让他停稳了，我们再去抓他。刚才是我没有抓好，一下子没抓住他。慢点，要轻轻的，没事，太累了。抓到！哇，这个肚子太大了，好可爱哦！快，妹妹帮我打开。它耳朵好长，哥。哦，它耳朵真的好长，看到没有？一身的肥肉啊！好可爱，还不瘦。这个抓回去养好哦。妹妹帮我抬一下。哦，在那里。耶！那里还有一个跑得快吗？你看一下。嘘，你看，他还跟我们打招呼。跑了！兔子只要围到个角落就很好抓它了。好会跑！慢点，小心点，有刺。我们把它围到那个角落，去抓。它翻跟头了！啊，抓到了！哇，厉害！哇塞！这个兔子真大，它也搞得一身湿哒哒的，就跑不动了。这个我估计都有7斤了。好，又上一个。哎，小心点你的手哈，我们抬上去。今天300块钱回本哦。现在这2个都很大了，10多斤了。哦，那里个，你看，我看到那个，它是头，看到它头伸起来了。那里也有一个。先抓这个。妹妹，我们把这个筐子先放这里。你以前抓过兔子吗，妹妹？没有哦。但我看你今天抓兔子特别厉害嘞，真的很厉害。哦，它竖起来了，它现在是在听我们讲话。乖宝宝，乖，哎，乖。它不听话。小心这里有刺，妹妹哈，慢点，轻轻的，那里有刺。我以为你抓到了。没有，我看到好多。我来。一定要围到角落里面去。不用，它这个好乖。那我在这里吸引它，你还是要抓到后面。没有，慢点，小心点。抓到了！抓兔子要它那个后颈脖这里，如果抓它这里，因为它这里血管很多，很容易抓死了。但我感觉今天抓这个兔子还是挺累的。刚才还看到一个在哪里啊？哦，在这里。你看这个兔子很奇怪哎，它的一只耳朵竖起来，一只耳朵没竖起来是吧？哎，它是折耳兔哎。折耳兔吗？哦，你别看它这么，它很会跑哦。它应该是在，你干什么？你看我嘞。什么？啊！你好调皮，妹妹。翻跟头了。我跑得好快了。慢点，妹妹，别惊吓到它。哦，这个下面还有好多那个板子，下面都是空的。你在那里打一下。哦，没抓到，小心点。哥，你还跑？你还跑不了了吧？啊！上来！哇，好厉害，之前是不是学过？他真的好厉害，抓兔子。你看，他这个兔子的耳朵这边往下垂了。我的手都要冻。哦，你的手是冻得好红。呀，妹妹手好红哦。对，太冷了今天。走吧，妹妹，我们去那个棚里面看一下。刚才我看到那个下面好空，里面可能会躲很多兔子嘞。哎，那里一个小的迷你的，我看到了。看到没有？他应该跑不快吧？他跑不快吗？
哦，这个太可爱了，可能是在外面它那个水淋湿了，然后它冻得都冷成这个样子了。我围着它，围着它。哎，厉害厉害厉害！这个兔子很小，很小很小，对。哎呀，哦，太漂亮了，这个兔子。哎呀，这干什么？它很调皮吗？你看它，来，放这里面。咦，哦哥，你看这里面在动呢。哪里啊？这这个里面吗有？在动吗？我看一下，我看一下。看一下，有吗？哦，在真的在那里，在这个里面有一个，这里面有一个，哪里有？这里有一个，这里有一个，还有吗？还有吗？哦，这里还有一个，前面还有一个，前面还有一个，前面还有一个。我们哦，躲到这个里面去了。对，哦，从这里。来，我来翻。别跑了，别跑了，别跑了，了。漂亮！抓哪里啊？就抓那个颈部后面。对对对，呀，好重哦！这个好重吗？哇塞，厉害厉害！妹妹，我帮你拿吧，这个很重。好，哇，妹妹抓的那个好大。好大。好大，真的很重。哎呦，哎，好。啊，又来两个。这大好多，比它。这个大好多。对，我们去里面找一下。在下面看一下有没有。啊，妹妹，这里一个小的，这里，哎，差一点跑我了。还跑到这个洞。这个好小，这个好小，它怎么这哦，么这个是小？好小，这个太小了哈。宝宝。我们这个可以拎回家养。这下面看一下，你看得到吗？有没有？看得到吗？我看一下。没但是有。但是我看到里面好像有洞，好深哦，它对会不会躲在那前面哦？我们去前面找一下嘛。我自己看一下，妹妹，你帮我拎着这个，拎着它，我这里面看一下。哦，我看到一个蛋了，这里面有一个蛋。哦，这里还有一个兔子，这里还有一个兔子，就是这个下面，就是这个下面，这个搬不动吧？在里面吗？你看到了吗？哦，我看到了。看到了哈，哦，两个。有两个吗？嗯，那里是那一个小圆球，是不是？我是说这里面有一个兔子，我拿这个把它赶出来，出来，跑了。这个灰色的，妹妹，拦着，又走了。妹妹，你来这个前面挡住它，我来这里赶出它出来哈。我先看一下它在哪里。哎呀，差一点点，我摸到它的腿了。在哪里？就在这里，它跑到这里来了。就一次机会，抓到了！上来，呀，掉了，上来了！哇塞！掉了，可把我累坏了。而且这个这么可爱，你看到没有？真可爱，真难抓它。还有一个又躲到这个里面了。妹妹，它在这边呢，我要把它赶到外面去。我知道，它进去了吗？没进去，它在这个角落，站着，等一下，抓到没有？哎，抓到！哦，哇塞！可把累坏了这个。哇，这个兔子大吧，又漂亮。这个累得看我满头大汗了。真的是累死了，这个是。最好看的一个。对，但我这个里面还看到好多蛋。我把这个兔子放起来，我们来捡这个里面的蛋。好可爱，像妹妹一样。对，走，妹妹，我带你去捡蛋，这个里面特别多，就在这个里面这个蛋。看一下。我来把它抬起来，你去捡哈。来，哦，小心点哈，看到没有？哇塞，好多蛋！哇，不要踩掉啊！等一下啊。好，没事。哇，这里面好多个。还有吗？没有了。没有了。哎呀，哦，你看。在这个里面都捡到这么多蛋，哇塞！妹妹，这个里面的兔子我们都已经抓完了，出去看一下收获了。好，走吧。哇塞，你们看一下，今天没想到在这个废弃的兔子场里面抓了这么多兔子，两共差不多有10多个了。妹妹，今天抓兔子好不好玩呢？好玩是好玩，但这兔子太会跑了。晚上就把那个会跑的吃掉。